现在咳嗽吗？现在？早上昨天还有一点可以2次，今天好点，今天没有。鼻塞一今天但是今天鼻子塞。鼻塞是吧？这个孩子吃了3天中药，贴了3天贴敷，咳嗽基本上已经止住了。现在他妈妈带他过来，主要是调理脾胃。其实出诊的时候，他反反复复咳嗽3个多月了，然后做了1个多月的雾化，吃了1个多月的消炎药，效果还是不明显。你是不是这两天去玩水的呀？他昨天吃了好多西瓜。哦，吃好西瓜，吃。舌头。伸出来。伸出来舌头。注意不还是还没补全，不过舌苔更红了一点。这个小朋友的舌苔比较淡淡白白，颜色比较偏紫，然后很容易出汗，这是个虚寒性咳嗽。因为这个小朋友情况比较严重，所以用的中药加上贴敷一起治疗，可以迅速打开小朋友身体的机能，把寒邪迅速排出来，恢复小朋友的一个气机的运行，这个咳嗽才能止得住。咳嗽的时候，家长一定要注意忌口，如果不忌口的话，治疗的效果就会大打折扣。后续的话，小朋友还是要坚持调理脾胃，恢复脾胃功能之后，小朋友体质自然而然就能恢复，咳嗽才能断根。